草庙村外山寺隐匿，小番精于砍柴归家，却见村庄雷电包裹。一掌之威正翻在地，再度醒来，扒开芦苇头桥。黑衣人不敌境拉来小凡，不知赶紧来救，却被蜘蛛咬伤。其北无共，果然违。黑衣人眼见不敌，直接拿出宝剑。九天神煞化为神雷，狂风天雷，一剑已至。天眼功法。不知身受重伤，濒死之时，拿出嗜血珠，珠子乱人心性，定住小凡，将其扔掉，选小凡作为天津传人，质问小凡秘密传承，而后开启达摩掌，一掌之下，功法传进。第二天回到村中，发现神剑遇雷之下，村民尽皆被杀，二人父母更是惨遭毒手。青云门七脉之一大珠峰田无义带领门下弟子来到此地，将小凡鲸鱼带回青云门，小凡归于大珠峰，而鲸鱼归于苍松道人门下。10年寒暑，张小凡大珠峰上居末位，外号小七。师姐田无义之女灵儿对张小凡格外照顾，暗中偷偷教他功法。几位师兄也是顾念有加，小凡在烧火做饭之余，勤奋修习仙剑之术。不过九重之境的青云门功法，他也是勉强修到第一层。青云门道玄这日召集七脉门主，准备开启60年一次的青云比武，以此历练弟子，并选出青云门领军弟子，以应对日益猖獗的魔教势力。而师兄们则带着小凡一起来到小珠峰偷看姑娘们练武。没想到小珠峰上各山头师兄弟全来了这里。但见小珠峰众女子身法飘逸，举中一人正是小珠峰陆雪琪。推搡之下，张小凡被扔到前面，一下子成了陆雪琪手中玩物。张小凡不肯交代其他偷看之人，直接被陆雪琪下了瘙痒虫。众师兄赶紧全员上阵，把张小凡放入大锅中，直接油炸去虫。田灵儿幸好赶来，给张小凡拿了黑猪粉。小凡此时情窦初开，对于世界关心竟然情难自已。第二日便来到湖边找神兽灵尊诉说心事，却被灵尊一同戏弄。跟我一个凡人生什么气啊！而后独自来到山谷打坐修行。入定之中，普智的功夫心法却和大珠峰的修行之术同时出现，搞得小凡心烦意乱。想到是普智所留的珠子作怪，小凡赶紧秉承师父遗训，准备将珠子扔掉。可正要动手之时，山中灵猴却索要珠子，小凡哪里肯给？这下好了，猴子直接追着小凡，一桶石头直接砸过去，猴子一个闪身，直接将小凡撞到水中。而此时水中却有神物，似乎在召唤小凡。幸亏珠子突然觉醒，直接带小凡飞出深渊，不想猴子等个正着，拉扯之间直接咬伤小凡。天地风云变色，自此嗜血珠和摄魂棒融合，成就仙魔之宝。道玄等人看见，立马打发弟子下山打探，而鬼魔宗也看到异象，是要拿到这天下至宝。此时的棍子直接飞到小凡面前，看着要掉到沙坑的猴子，小凡赶紧拿棍子将其救出。猴大圣也赶紧磕头拜谢。正当小凡就要离开，你怎么跟那猴子一样？陆雪琪也直接杀来，田灵儿也及时赶到，蒙面女子眼看不是对手，直接放出大招。当天夜里，蒙面女孩再次来到大珠峰，不用想，她的目标仍是神棍。但是无论她怎么努力，棍子似乎自有灵性，始终不肯离开张小凡。这一幕连猴子都看不下去。第二天醒来，可把纯洁的小凡吓了一跳。姑娘就坡下驴，让张小凡赔偿自己，还点名要棍子来赔。可是棍子自有灵性，终是不肯离去，而且棍子还能听懂小凡的话。你竟然听得懂人话？大珠峰上七脉比武选拔。大珠峰人员较少，田无义直接把张小凡也算上了。而此时靖宇和七号赶来，而田灵儿正中意七号，二人告知七脉比武提前，便转身乘剑离去。张小凡山中挤奶，无意中看到师姐和七号在一起，这下子心脏直接碎成了玻璃，正在痛哭狂奔，却发现无数人马出现，而神秘女子也再次现身。张小凡领着女孩来到一处山洞，女孩随便编了个谎话，搪塞了张小凡，想要趁机偷棍子，却发现这棍子真是长了脚了，三番两次就是难以拿到。孤男寡女同处山洞，闲来无事越聊越熟，相似的童年经历竟让两人惺惺相惜。女孩叫碧瑶，张小凡与她约定，下次依旧带她吃兔肉。七脉比武大会开始，青云门山门外，张小凡被众人捉弄，一不小心又扑到陆雪琪身上。苍松道人介绍规定，63人参加，抽到1号的直接进第2轮。陆雪琪头龙换凤，将1号直接换给了张小凡，而陆雪琪告诉张小凡，轮空取胜对我来说是耻辱。比武大会正式开始，七脉弟子正是各显身手。陆雪琪的比试现场，众多弟子前往，可是陆雪琪功夫奇高，众人还没看清，陆雪琪已经扬长而去。深夜清潭之内，陆雪琪正在修炼，
但他一直急于进阶，却伤到心脉。水月功力日渐衰微，迫切需要有人能继承小珠峰，他只能给到陆雪琪药物，希望他关键时刻能够顶住。而张小凡终于迎来了自己的比试，两人拉开架势，风沙过处，对手直接躺在地上。张小凡是一脸懵逼。晚上，大珠峰众人吃饭，田无义正满腔怒火，除了田灵儿，大珠峰竟然全军覆没。而当张小凡说出自己胜出，大家一通高兴。田无义告诫大家，有些高手就是会马失前蹄，强者也会阴沟里翻船。直言张小凡又捡了个大便宜，他哪里知道这张小凡不久便将天下无敌。下一轮中，田灵儿对上了陆雪琪，而张小凡则对上了林景宇。张小凡在棍子加持之下，招法凌厉，气度不凡。与其说是张小凡在打，不如说是棍子在代替小凡战斗。居然在两人的第3回合，直接将景宇打落地下，这下子让自己的好兄弟彻底丢了面子。小凡之前表现出的全无功力，竟然都是骗我的。张小凡是有口难辩，答应了比武又如何？自己却失去了朋友。张小凡直接将棍子丢了出去，而陆雪琪这边最终还是技高一招。而当天深夜，大圣一路拉着小凡来到了小珠峰这里，大圣爬上石头一阵叫唤，原来是有人昏死水边。小凡赶紧上前救助，仔细看时却是陆雪琪。此时水月给的药已经化到水里，小凡赶紧上前捧了药水给到陆雪琪。陆雪琪逞强习武，不顾暗伤，也不过是为了他们小珠峰一脉有人能够擎起大旗。第二天，田无义特意叮嘱小凡，赢不赢不重要，别受伤就行。看来这个师傅还算恩义。而哮天犬和大圣两个也马不停蹄奔驰而来。张小凡没有棍子在手，全凭自己的体气正面硬刚陆雪琪。陆雪琪基本是击倒即止，可小凡依仗早年的天云功法和大珠峰修炼的清门功夫，竟然也硬撑了几个回合。眼看张小凡不倒，陆雪琪只能出剑。真是一棍在手，天下我有。二人用出各自功法，双方逐渐难解难分。张小凡到底宅心仁厚，自己直接被打成了重伤。闪电之上，白无常告知碧瑶，需要将张小凡带到宗主面前。而此时打探消息的青云门弟子，却在一处山林发现蹊跷。七脉的门主正在为张小凡疗伤，道玄看出小凡气息纯良，明白小凡身上的魔气全部都是这法器的问题。几人用出真气，却也驱动不了这摄魂棒。我这法器以血炼成，只听命于血的主人。此时门下弟子来报，发现魔教踪迹，道玄赶紧让门下弟子看守小凡。趁此机会，碧瑶则来到大殿，甩出手中迷魂粉，将一众看牙弟子直接迷晕，而后将张小凡带出青云门。没想到道玄却搞了一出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张小凡终于被带到鬼王宗面前，为了获得摄魂棍，鬼王宗要直接除掉小凡，可碧瑶却要保住小凡性命，直接和父亲对了一仗。生死之间可要全看这棍子的本领。没想到在摄魂棍加持之下，张小凡围着鬼王宗闪转腾挪，竟也在鬼王面前过了几招。鬼王无奈，一招吸星大法，正是青云门围了上来。鬼王要用万绝幽冥阵直接将这些人功力化掉。而道玄一声令下，青云门弟子出动，双方直接开干。青云弟子组成玄天飞剑，直接追踪鬼王而来。风扇劈石好不厉害，鬼王宗万千魔云祭出，直接将他们打为齑粉。众人组成一剑，却被鬼王节节撞破。陆雪琪神剑飞出，小凡起身挡剑，却被碧瑶撞开。眼看碧瑶受伤，小凡扔出棍子将其救下。道玄等人为对付鬼王，直接用出杀招。九天学下，化为神来，狂天飞剑引之。而这招法正是小凡父母被杀时仇人所用。看来当年这人定在这七脉门主之内。鬼王宗大招一出，化掉众人兵器，再一用力，几人直接倒地。张小凡直接持棍而上。在几方合力下，将自己体内三法合一。鬼王一见知道张小凡会和三脉功法，自己已然不敌，赶紧撂下狠话离开。而这些正道人士面对草庙村惨案质问，众人纷纷疑惑。道玄以天下苍生为缘由，带领众人要杀掉小凡。最后，连老田也上前动手。张小凡已然入魔，却在田灵儿感化之下恢复了自己的理智。面对现场惨状，张小凡已经万念俱灰，他让陆雪琪动手杀死自己，却没想到自己的师兄挡在他的面前。陆雪琪再次出手，却又被田无义挡下。
杀了他！陆学奇第3件刺来，但还是没忍心下手，放过了小凡，却抵到摄魂棍上。张小凡瞬间再度满血，他抱起碧瑶，带着碧瑶远离这江湖纷争，而神兽灵尊也紧随小凡而去。